2026年5月2日，非遗陈氏太极拳传承人张宗军收徒仪式在山东滕州举行。来自南美智利的 Leslie 经过地拜师帖、跪拜师傅、敬茶、颁发入室弟子证等仪式后，正式成为张宗军老师的入室弟子。张宗军深耕太极拳传承与推广多年，始终致力于太极非遗文化的推广与海外传播。面对远道而来的外籍弟子，张宗军老师表示，太极拳不仅是一项体育运动，更是中华优秀传统文化的重要载体，承载着天人合一、刚柔并济的东方哲学。希望 Leslie 能潜心研习、勤学苦练，不仅习得太极拳法技艺，更能领悟太极文化的深厚内涵，成为中外文化交流的使者，将太极拳文化传递到智利乃至更多海外地区。